上一集，纳萨尔丁和乌拉在万象森林救下了被利爪术士追上的驴，乌拉在战斗中负伤。12，谜一般的森林女巫。这里不错嘛，你可别大意，我感觉你的手伤得不轻，干脆我们先在这儿休息会儿。装什么硬汉呢？依我看，你的手8成是断掉了。没错，路易最了解受伤的滋味了。我怎么觉得这句话怪怪的？基本上还不都是你害的。我不是故意的呀。别怪他了，是我自己学艺不精。我们从遇到他起就开始倒霉，不是吗？而且他的身世我们也不知道。带上他只会远离我们的目标。一个女孩子都保护不了，你能成为至尊法师？真羡慕他们，感情真好。这也叫感情好？重色轻友，没有同情心。不懂了。别吵了，有办法了。我知道这森林里有个女巫，她会制作各种强大的药水，肯定也能治好你的手。你说我们凭什么相信你啊？你一个普通女孩，为什么会有那么强大的术士追杀你？你就介绍一下你自己吧。好吧，我叫古丽，本是楼兰国人。楼兰国本是一个风调雨顺、繁荣昌盛的国家，直到有一天，楼兰国遭到了猛烈的袭击，整座城被沙魔王毁于一旦。我的母亲，我的父母也在那场灾难中失踪。也许你们根本不会相信吧？不，我能理解你的感受。就这样？我们总不能把一个女孩子扔在这危险的森林里吧？萨克，这次好像是你不对哦。随便你们好了。我叫乌拉，是名正在修行的剑士。很高兴认识你。那边那个家伙叫做纳萨尔丁，一个自称能成为大英雄的小混混。旁边的是他的搭档路易。一点也不绅士。其实他是个挺好的人，就是有点小孩子脾气。是这样啊。可恶的臭小子！要走就赶紧上路啊！某人手残了，我可不管。纳萨尔丁是个好人呢。你们在夸我，还是在损我？哦，是吗？知道了，乖孩子。要演一出好戏喽！之所以会有这么多顶级术士，是因为他们认为楼兰遗失的宝物在我身上，所以才追我。什么宝贝啊？难道比碧玉龙诀还厉害吗？龙诀？怎么了？没事。哦，
啊！一定就是这里了。哇哦！薰衣草田，看样子有好吃的。嘿，不过，啊，要上去可不容易。我看是你上去不容易。啊，哼。路易和我恐怕也不太方便。哎，那不就剩我了？好吧，我先去看个究竟。加油！加油！迷失在黑暗中的年轻的勇士啊！就让我的水晶为你照亮前方的路吧。你的朋友伤得不轻，快过来吧。可是这里不太容易啊。嘿嘿，这么久没动静，他不会自己吃美食忘记我们了吧？嘿，咦，嘿嘿，来来来，快来快来！嘿嘿嘿，哇，好了！古丽，快看！再靠近一点。这把剑由历代名剑士持有，现在就由你保管。哇！这个梦真的很好，只不过缺了点细节。有意思，每种幻术。终于出现了，杀气好重呀。不过你也有些轻敌。这股能量，糟了！不仅控制了他们，法力也得到增加。不要挣扎了，宝贝儿。交出暗陨石，乖乖的回家。休想！其实你们只要交出石头，我可以放你走。不然，你父王不许我杀你，那我就让你生不如死。下一集，明知少女华丽变身，却深陷危机。最强幻术大师的布局，谁能逃脱？沙魔王亲自出马，所谓何事？请收看下集《真真假假的世界》。